伞。从前，从前，在遥远的丛林里住着一个狼家族。狼妈妈、狼爸爸跟3只小狼住在他们舒适的洞穴里。有一天，他们出去散步，一边开心地聊天。嘘，等等，我听到婴儿的哭声。他们全跑到哭声的地点。在树下的草丛里，有个小孩子在地上爬。哦，是人类的小孩，他一定是饿了在哭。快把他带回洞穴，喂他点东西吧。狼爸爸叼起孩子的尿布，把他带回洞穴。我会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一起养大的。不知道他是怎么来这里的，他真的好小，就叫他毛克利吧。你没听见昨天丛林里面的回音吗？一定是来自村庄，因为受到奸诈的老虎谢康的攻击。对，但是谢康一直很恨人类，如果他知道有人类小孩跟着我们，会不会也伤害我们？我们不会让这种事发生的。我们还有朋友们，我们应该一起抚养这个孩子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站在岩石上的谢康的朋友雅各看到这一切，他立刻去找谢康，告诉他所有听到跟看到的事。怎么可以？他应该是我的猎物，我会把他讨回来的。他生气地咆哮，他没浪费时间，马上出发去狼的洞穴了。他是我的！你有本事的话，就来带走他。狼妈妈罗克夏非常愤怒，眼神冒火地走向谢康。谢康害怕了，只好转身走掉。我会把他要回来的，他是我的猎物。10几年后，在狼还有其他动物们的教导下，毛克利学会了丛林法则。他跟狼兄弟们相处得很融洽，十分爱护彼此。他们都认为毛克利是家族的一员。狼家族的朋友灰熊巴鲁、狼首领阿克拉、黑豹巴西拉跟蟒蛇卡奥都在训练毛克利。他们教他动物语言，还有如何抓鱼。巴西拉教毛克利如何保护自己。现在他知道如何防御自己。毛克利爱他的家人们，甚至没想过要跟人类一起住。有一天，他跟朋友在玩的时候，发现谢康在监视他们。他立刻大声呼喊，警告他的朋友。这几年来，他们都知道老虎一直计划要抓毛克利回去。一天晚上，所有的朋友聚在一起，他们计划着把老虎赶出丛林。我们永远不会把你交给老虎，它威胁不了我们。我很用心地抚养你，毛克利。那只老虎让我气到想把它的脸撕烂。我已经老了，我同意你的决定。年轻的狼们会取代我的。我们在一起玩了很多年，你爬到比我还高的地方帮我取蜂蜜，我永远不会离开你。所以他们想出一个计划，想给谢康一个教训。今天是让他们很累的一天，他们躺在树下睡着了。
时候，谢康并没有休息。他看到他们都睡着之后，把丛林里的猴子们都叫来，吩咐了他多年的计划。我亲爱的猴子朋友们，如果你们把毛克利带来给我，你们将一辈子不愁吃，甚至我会守护你们。真是个好提议，那就成交了。当其他动物都在睡觉的时候，3只猴子把毛克利绑架，带去救废墟。他们在树枝上荡来荡去，这对他们来说很简单。毛克利的朋友们醒来没有发现他，以为他回到妈妈的洞穴里吃东西。毛克利是个非常聪明的男孩。当孩子们带着他在树枝上荡来荡去的时候，毛克利用鸟语跟鸟儿们说他被猴子绑架了，让鸟儿们把消息传给他所有的朋友。巴鲁跟巴西拉听到这个消息，他们叫来所有的朋友一起帮忙。毛克利被绑在废墟的柱子上，猴子们在他四周跳上跳下的，等待老虎谢康来临。毛克利的朋友们很快就找到他，并慢慢接近。巴西拉是第一个攻击猴子们的，猴子们开始反击，因为他们数量众多，所以巴鲁也跳下来帮忙。他一只一只地把它们丢出去，最后卡奥也加入了。所有的猴子一听到嘶嘶声，都立刻消失，爬上树。毛克利的朋友帮他松绑，他立刻跑向他的狼妈妈跟狼爸爸。妈妈，我必须离开这丛林，要不然谢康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他妈妈非常难过。毛克利哭着跟他的家人还有朋友们道别，就出发去村庄了。他在村庄找到庇护的地方，是一位住在农场里像他妈妈罗克夏一样喜欢小孩的女士收留他的。在很短的时间内，他学会人类的语言，也跟村庄的孩子们交朋友。他告诉他们他在丛林的冒险。知道吗？我跟很多野生猴子们对抗。我们在丛林里的家人们是狼。孩子们被他像童话的故事吸引着。某天，毛克利的狼兄弟来村庄告诉他所发生的事情。老虎谢康像发了疯一样的到处找你，他问妈你在哪，但妈不告诉他，所以谢康就攻击我们的妈妈，他现在情况很不好。毛克利听到之后非常生气，所以向村里的所有人请求帮忙。每个人都拿着火把。谢康很怕火。村里的人们很多年前弄丢毛克利，他们不希望再发生一次，同时也希望保护村庄的安全，所以他们一起去了老虎谢康的窝。嘿，出来老虎，你完蛋了！老虎看到所有人手中都拿着火把，就猜到他的下场了。他从窝后面跑掉逃走。村民们都很开心看到他逃走。最大的敌人终于离开丛林了。毛克利跑向他妈妈，并拥抱她。妈妈，你以后不需要再担心了。谢康已经离开我们的生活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帮助你复原。我会请村里的妈妈给你找些药还有食物，我马上回来。
大家都团聚了。他的狼兄弟们灰熊巴鲁、黑豹巴西拉、狼首领阿克拉跟蟒蛇卡奥一起庆祝胜利。你们都是我的家人，我永远不会忘记你们。我会在想念你们的时候过来。当然，你们也可以随时过来村庄找我。毛克利回到村庄去生活，但是毛克利永远都会是森林王子。大家好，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 Kodosa， 并观看最受欢迎的童话卡通片，别忘了点击铃铛接收更新通知哦。